请全体起立。 公元2011年11月21日，岁在庚寅年10月16日，节逢第11届中国瑶族庞王节，世界瑶人汇聚广东汝源，举行公祭庞王大典，瑶族儿女庞王子孙高奏长鼓声乐，敬献三声清礼。 快高披根，快担山带都来到，快领状元，走都念和避免装，谈论冠冕，但一问愿烟烟火张怀，将其中国都眼睛不行岭南，一不变红，难免都不。 扭转农地为面为路，更大河南对对中方，陆南陆牛，本平万家，罗令邦欧，亚面准带，乖将朱标，累赘准累赘，又被军长对都规矩，亚都面面卖来卖来。 有家几代，边红传奇，千沟边红，台台钟爱。哦，一不边红，帮我几岁，这一份面面牛门，面面牛门。路一有悲，小难小口，借人恩将，人间明快。边红报义，几块几块。 代代尊代，面面整齐。黄帝登珠，台台不免，边红灯中，台台插插台台八节。人将正愿，乡农正路，飘花异国，都都面生。边红这份更爆出车，台台传道。 听讨理家，听谁中国，向谁都能，如如中国，乃乃迈步，外界本快，国门面脉，农地丰顺，百姓平安。我主庞王，请你放心，瑶族子孙在中国共产党的领导下。 国富民强，社会和谐，瑶族子孙永远跟党走。边红端西，李家家下，黑天黑面，拽拽幸福，不顺必不，能大福大，见面忘恨。 台台富贵，林海耕织，五百变红，卖苦的苦来，请变变够灯红难争，难争哦。
因為忙搞著我做，整一杯麵跟忙整。